我都已经消息都出来了，还什么家里有喜事，还什么家里有喜事。你还记得那年大明湖边大明湖边的下雨？他也不是一个人来的。是因为我真的很希望，我是真的真诚流露去唱的，希望你喜欢我。但是其实我真的是喜欢哈林老师，哈林老师，哈林老师，是不是？干嘛？哎，没有三圈，还没来来看一下啊。 你现在还有后话吗？我希望你教我。哎呦，我可以站起来了吗？你已经站不起来了。好，你的决定是哈林老师。是不是？